好，大家好。那这节课呢，给大家分享呢齐刘海的一个操作方法啊。好，在剪这个齐刘海之前呢，我们先要知道什么样的脸型、什么样的气质呢，符合我们这样的一个齐刘海的操作。当然，这个齐刘海呢，我们可以配上长发，也可以配上这种波波头啊。那首先呢，客人的脸型一定是椭圆形啊，气质一定是比较好，酷感十足的这种感觉啊。修剪这个齐刘海呢是比较好的，否则的话啊，如果脸型比较偏方啊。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就要剪那个漫画刘海了啊，因为漫画刘海呢稍稍带一点点弧度啊。那你看这个刘海呢也是稍稍带一点点弧度，我在这个基础上呢把它改成一个平刘海啊。分区的时候呢，同样这个高度你自己来决定，你分的区域越高啊，你落下来的刘海就越厚；你分的两边越宽，你打开的就越大。啊，这个大家一定要知道，所以呢，要根据脸型。那如果上庭比较大的时候啊，比如说上庭啊上面比较宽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呢是比较适合去剪这样的齐刘海的。如果上庭比较窄啊，上庭比较窄，那我们就要建议考虑其他的刘海。那首先呢，第一步我们在中间的位置啊。好，我这套刘海的课程呢，更多的是给大家一些启发啊，所以呢，大家在看完之后呢，就知道各种刘海的操作方式，具体呢还要根据你的客人啊以及你给设计的发型来决定。好，那这刘海呢，我不把它剪得太短。好，第一步呢，平行，手位尽量降低，平行去修剪啊，好，这样去裁剪。好，把所有的刘海头发呢都拉到这条线上去裁剪。这边方法相同，这样呢我们就得到一个弧形的刘海啊，弧形的刘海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剪的是平齐的，两边就会有角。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在刘海的另一侧开始斜前划分，注意这个划分线呢，角度不要太大，尽量偏平一点。如果你角度大呢，我们就剪成这种孙悟空的刘海。所以呢，我们的目的呢是把两边的角磨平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分的偏平一点的斜线，好，把它夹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在两侧的位置啊，你看手位平行这条斜线，然后呢把角磨掉一些，随着头型走。那我们这边呢就剪好了啊，因为我的站位始终是站在旁边的位置啊，我又看不到前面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拉过来去看一下。好，这边呢稍稍喷一点点水。方法相同，仍然是分出第一片啊，比较偏平的这样的一条斜线啊，你不能分得太利。好，第一步拉起来，把两边的角去掉，手位平行你这条分分线。好，走过来。啊，我看一下两侧是否对等，哎，差不多啊。
继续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中间多出来的角再进行打磨一下，那我们这个平刘海呢就完成了。大家想想看啊，如果我们在前面剪一条平线落下来的视觉感觉，那是不是一个弧形的？那假如我想要视觉上平的，那在前面是不是剪出一个外弧形啊？对吧？所以这个呢，大家就能理解这个平刘海为什么要这样去修剪了。好，这样呢我们就剪好了。接下来我们把它吹干。好，这样吹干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拿一把比较锋利的剪刀，把它的底线呢修饰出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这样啊，让它自然一点点。那如果你想追求更齐的效果，好。那如果这种刘海你觉得厚啊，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记住，你只能采用点剪去打薄。点剪打薄的时候，齐刘海你永远要留下边的一层啊，下边的一层不需要柔和。大家以前也经常给齐刘海做柔和吧，最后你会发现，你柔和完的这个齐刘海呢，它很碎，很难看，对吧？就是因为你把下层也柔和了。你看我在柔和的时候，下边永远留一层，不要柔和。或者是你拿那种去发量很小很小的3%到5%的牙剪进行打薄是都可以的啊。如果你采用平剪、点剪，就要用这种方法，这样呢还能保持我们的齐刘海的直线，然后呢，又能去掉一些亮感啊。那这样呢，整体看它是一个平的啊。好，那这种刘海呢，你可以搭配长发，也可以搭配这种波波头。那好，那我们这个齐刘海呢就分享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